Ladies and gentlemen, 这是一次正儿八经的世界名侦探大赛。 Detective Chinatown, Angel, 姐姐, and the Devil, 啊, Genius. 所谓推理，不过就是把重要的细节放大。我是唐岩，唐岩界第一侦探。你希望干什么？ Chinatown, a Chinese temple, Chinese people. 如果我能把他引出来，你能分我多小啊？要不要脸！给我闭嘴！我给你救救我！婊子！我是个侦探 ，Red Master 知道吧？我在里边是有排名的。你是侦探，就你这个样，就他妈的是侦探！你不要瞧不起他们，为了把国路大神聚齐，我是费了大力气的。Bastard, don't run! How do you say that? 爸爸，打我！爸爸打我！ Good! You say go! Go! 四倍，八倍，76倍，32倍，现在就到期了！你的名字？人民内设侦探排行榜。你居然排第二，陈河南。全世界。